深圳卫视梳理发现，连续几年鼓噪该法案的都是同一波反华急先锋。其中带头的史密斯在2020年就上了中方制裁美国官员的黑名单。此人长期在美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任职，执行所谓监察中国法治发展和人权的职能，多次在中国内政问题上造谣抹黑、密谋勾连，并每年向美总统和国会提交一份年度报告。而其目的就是多搞点反华项目，就能多向美国会要点拨款，同时借打反华牌，积累政治资本，明晰政治标签。值得注意的是，共和党议员大力推动该法案，除反华目的，也是两党斗争中共和党为民主党埋下的一颗雷。有分析指，共和党将球踢到白宫面前，是否签署将成为摆在拜登面前的一道难题。如果不通过，共和党将会拿这件事作为指责民主党对中国态度软弱的趁手工具。事实上，在近2年华盛顿政客大声疾呼要与中国脱钩的背景下，去年中美贸易额仍强势达到创纪录的约7600亿美元。因此，即使通过，该法案也并不一定能在多大程度上打疼中国，不过是两党恶斗的工具罢了。与此同时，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1月31号还公布了一份所谓的2022年假冒和盗版恶名市场评估，再次将中国列为榜首。该报告把微信的电子商务系统确定为最大的假冒商品平台之一，阿里巴巴的全球速卖通和淘宝网以及百度网盘等多家在线平台也都中招。这也不是美国第一次操弄这样的年度评估报告了。去年，中方曾回应说，不同意美国政府把一些电子商务网站列入这个名单的决定，称此举不负责任。毫无疑问，美国的这个恶名市场的这种评估，是一种典型的政治操作。一方面呢，以政府的权力来确保美国自身贸易的优惠或者是特权；一方面呢，又在相关国际贸易领域中进行一个对中国污名化的这种操作，从而使得全球贸易更为一体化的这样的一个良性发展格局出现一种分裂和对抗。我们注意到，连日来，美国在经贸、高科技领域策动了包括要求废除中国永久正式贸易关系地位在内的多次恶化行动，一连串的贸易威胁也引起外界特别关注。那么，在今天的记者会上，有记者援引一家全球性航运公司表示称，美国正在以新疆强迫劳动行为为借口，扣留中国企业生产的铝产品。针对此事，发言人毛宁回应表示，美国将正常的经贸合作政治化，违反了中国的规则，破坏国际产业稳定，最终损害的是美国自身的利益。我们敦促美方停止对中国企业的无理打压，中方将采取必要措施，坚定维护中国企业的正当合法权益。有观察指出，当今美国采取的对华政策已经超出零和游戏的范畴，而是达到复合游戏的程度。换言之，美国的心态就是宁愿割自己的肉，也要损害中国的利益。但限制中国企业的所有措施，最终都将反作用于美国自身竞争力的发展上。长远看来，美国复合游戏对其自身造成的伤害，或许在1-2年内难以显现，但在未来10-20年里，美国所受到的伤害将越来越明显。事实上，诸多美国和国际社会的有识之士均对此表示反对。美国前财长保尔森日前在美国外交事务杂志网站上发文指出，以美国自身利益为代价惩罚中国的政治风向正在美国酝酿，这让美国企业处于巨大的竞争劣势。美国消费者也为此付出代价。美国可以选择参与中国的巨大市场，也可以将其让给竞争对手。美国耶鲁大学高级研究员斯蒂芬·罗奇则直言，美国喜欢将自己造成的问题归咎于中国，这只是一个借口，而不是一种战略。今天的中国正在继续打一场持久战，而美国对中国技术的战术攻击完全是一场短期比赛。美国陷入了一个不重视战略的政治体系，在其与中国的技术冲突中毫无胜算。眼下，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即将访华，美国却在多个领域向中国频繁出招。美方行前密集释放消息信号，说明其诚意欠缺。外界期待布林肯访华能为中美两国带来更多对话，但也希望在接触和对话后，美国能以更理性的态度遵守其所做出的承诺，而不是一次又一次地加深对中国的打压，消耗世界的期待。
美国在对华的政策中有一个很有趣的特点啊，就是在每一次双方高层会晤之前，总是会操作一些不友好的事件，这一次也不例外。美国这种一以贯之的以自身优势地位对他方，尤其是对中方施加压力来满足美方要求的这种做法，事实证明是行不通的。中美之间的这种交流和相互之间的沟通必须建立在平等基础之上。